话学，时制首饰，模型公仔，不要以为这些一定要找工厂才可以做到，只要运用 3D 打印技术，很多不可能的事都变成可能。3D 打印最重要的一个技术就是说，只要我们在 2D 的设计的软件上面是可以设计得到的，那我们 3D 的打印机都是可以打印到出来的。咁無論你喺個我哋個 3D 設計軟件上面天馬行空做到一啲以前我哋生產唔到嘅嘢，咁我哋都可以用 3D 打印打印得到。咁但係 3D 打印得到出嚟嘅嘢就未必一定可以生產得到。3D 打印一般都會分為三個過程，包括 3D 圖樣設計、列印同埋清潔。首先要透过电脑软件绘制一个 3D 图，因应厚度逐层分割。例如这个 3D 图可以分为68层，每层有 0.08 毫米，印出约6毫米高的字样。将刚刚整的 3D 图传送到这部彩色 3D 打印机，打印机就会将石膏粉逐层地扫上去，一层一层咁列印出嚟，然后固化黏合，制造出一个实体。打印完后，将隐藏嘅细微粉末都吸走埋。再浸落化学药水度，等风干，咁就完成晒整个过程。由于制作成本越嚟越平，有不少市民都喜欢打印属于自己的产品，用来送给人或者留个纪念。所以公司更加引入了 3D 扫描器，将客人身体各部分的资料扫描至电脑入面，再打印出约1:10的模型公仔。好像我手头上这个10厘米高的模型，就用了不用8小时的时间就可以印到出来。这个技术也都方便了不少设计师可以在自己的工作室里面完成整个制作的过程，也都防止了产品外泄的风险。虽然 3D 印刷的好处有很多，但是由于制作 3D 图的技术仍然未能够普及，所以很多时都是要依靠公司做代印的服务。在我们的概念当中，怎样才可以令到 3D printer 真真正正的普及呢？就是说要将这个 2D 转 3D 这个的方法更加简易，更加容易每一个人都可以掌握得到，那就令到 3D printer 可以普及了。